零配件啊、上座啊这些是不需要更换的，就是避震器的桶芯移植过去这样子就好了，对，就可以解决你所有的问题。可是他既然要帮你改所有的配件，然后变成这种总成来给你的话，那你之后会很麻烦。你去到别的店家，比如说你现在上座坏了，你找不到上座。